为您带来为您带来健康的福祉，为您分解病痛之忧。那么我们每个月都会有根据时令，我们都会有新的话题，新的聊的话题。那么现在正好处于流感和咳嗽的高发季节，所以我们今天的月月聊主要就是谈关于咳嗽怎么办，中医养肺有妙招。为此呢，我们请来了华佗医馆的夏梦中医师。夏梦中医师是我们阿省的注册针灸师，国内的主治中医师，天津中医药大学针灸本科毕业，中医内科硕士，硕士是从事原天津中医药大学副校长、国医大师阮世仪学术传承人郭丽萍教授。夏梦医师曾担任于上海中医药大学附属岳阳中医院岳阳中医院，诊治患者逾1000人。现在就职于阿尔伯塔中医学院，承担《伤寒论》《金匮要略》等中医课程的教学工作。多年来从事天津的石学明、上海的东桂荣等众多当代针灸名家，擅长针灸结合治疗妇科病、神经痛、感觉障碍、中风后遗症等神经系统疾病，以及呼吸、消化、风湿等自身免疫的内科杂病，以及针灸美容。那么下面呢，我们就有请夏梦中医师为大家来谈一下今天的话题：咳嗽怎么办？有请。谢谢徐老师，谢谢徐老师的介绍。好，那我们就开始今天的讲座。最近确实是流感的一个高发季然后基本上每周在这个诊所的工作当中都会遇到因为咳嗽前来这个做治疗的患者。那现在呢，就是也非常有幸利用这个机会跟大家分享一点就是养肺的一个小知识还有就是分享一些我有限的一些临床的经验吧，治疗咳嗽的。好，咱们首先来谈谈肺。肺在中医上它有一个美丽的别称，叫做华盖形容它就像伞一样，为五脏六腑遮风挡雨。因为大家可以想一下，肺在我们的这个胸腔当中是基本上是最高的一个位置它就像一个华盖。那中医上还常讲肺为焦脏因为肺经呢它这个经过口鼻皮毛与外界相通。秋冬季节天气这个寒冷干燥，非常容易刺激到我们的这个呼吸系统加上抵抗力不足，那么就容易给这个病原微生物以可乘之机就使人伤风感冒，出现这个口干喉咙痛咳嗽气喘等的症状。那么肺的宣发速降功能失常这个时候尤其是一些咱们的比如说有老慢支、慢阻肺 COPD、肺气肿，甚至是哮喘呢，也就非常容易在这个时候复发所以说我们说肺为焦脏它容易受到这个内外因素的损害，因为是我们的第一道防线嘛。第二呢，这个肺的生理功能大家都知道，它是肺主气、司呼吸，那么它有4怕首先呢，它怕寒。因为肺呢位于胸腔，经络与喉和鼻相连，寒邪呢是最容易这个通过口鼻来侵犯肺，来诱发感冒等呼吸系统的一个疾病反复如此呢，就会导致人的免疫力下降也会引发很多的一些慢性咳嗽这些病变大家也可以想象，就是说一般到秋冬季节，我们的咳嗽就会加重所以说它是怕寒。那么它其实呢，它又怕热，因为我们刚刚讲过，肺为焦脏它既怕寒又怕热。如果它受热了，它也会出现这个喘咳气管炎肺炎这些也会来
接下来呢，就是肺怕燥。那么在气候干燥的时候，也容易耗伤阴液而伤肺。你比如说这个，所以说我们在秋季啊，经常能够看到，就是说这个口鼻干燥啊，然后干咳无痰啊，这些症状都会出现啊。然后第四个就是说肺怕这个过度的忧伤。这个忧愁、悲伤，因为悲伤和忧愁呢，都是一些负面情绪。那《黄帝内经》当中说：“悲则气消，忧愁者气闭塞而不行”，那就说明这个过度的悲伤、忧愁都会损伤我们的肺气啊，会导致这个肺气的一个运行失常，不能够正常的宣发速降，从而就会导致一个咳嗽。好，接下来我们来讲一下这个养肺的食材，这也是大家最为关心的。那中医呢讲究食养，就是说以食养生。那么《黄帝内经·素问》当中说啊，这个五谷为养，五果为助，五畜为宜，菜为充，气味和而服之，以补益精气。也就是说，我们通过饮食来达到营养机体、调治疾病、保持健康这样的一种方法。那这里我给大家罗列了一些可以养肺的一些食材，大家会发现，哎，大多数好像都是白色啊，或者是这种非常淡黄色的这种食材为主了，像这个银耳、雪梨啊、山药、白萝卜啊，包括这个菊络啊、莲藕，然后这个百合，对吧？沙参、玉竹。啊，还有麦冬、莲子啊，这些其实都是能够帮助我们来润肺养肺的一些食材。那么还有呢，就是我这儿罗列了2个，一个是这个陈皮，一个这个川贝啊，也都是这个我们经常使用啊，用来这个养肺止咳的一些药材啊。好，那么关于养肺的药膳呢，我相信就是我罗列了一些比较基本的一些那个羹汤吧，大家应该就是基本上平时在家都会做的啊。你像这个百合莲子银耳羹啊，还有这个百合银耳炖雪梨，还有就是在炖汤的时候，你像您加一点这个山药、白萝卜、玉竹或者是这种虫草花来炖上排骨啊，炖上这个鸡汤啊，都是可以的。那么接下来呢，就是说我给大家介绍一个养肺的药膳方，这个方子应该是，还是知道的人应该不是特别多。那么它叫什么呢？它叫雪羹汤，这是一个其实是一个非常著名的食养方，它出自于这个王敬三的《降血元古方选注》。后代的温病学家，你像王梦英啊，他们都对这个方推崇备至啊，在医案当中就是反复的运用。那这个汤在原书当中说啊，其实它的这个成分非常简单啊，就是荸荠4个，其实就是荠啊，然后这个海蜇1两，然后他说这个上2味，水2中，煎8分服啊。羹就是食物之味调和也，血就是说其淡而无奇，有清凉内沁之妙。那这个荸荠是味甘，海蜇味咸啊，这2个呢都是寒而华丽啊，就是说他说能够泻热止痛啊，然后呢这个效果还是不错的，其如影响。然后这个荸荠这个东西，其实在南方其实挺常见的然后它又叫马蹄是甘微寒滑，能够这个清心降火。补肺凉肝，然后这个破积滞、利藏血，那么能够这个泻热化痰、消积。海蜇呢，海蜇是这个味咸，归肝肾肺经，具有这个清热化痰、平肝，然后这个软坚化积、消瘀和胃润肠通便的功效。好，那么我们这个随着我们现代的这个仪器的更新和科学的进步人们对这2种这个药食同源的这个品种也加深了，就是研究逐渐加深大家发现这个
马蹄就是荸荠，是一个拥有丰富营养价值和较高药用价值的一个中药材。它里面有那个抗菌成分，确实是能够对金黄色葡萄球菌、大肠杆菌等等都有抑制作用。那么在呼吸道疾病广泛传播的季节我们如果这个吃一些新鲜的荸荠，是有利于这个呼吸道疾病的这个恢复以及这个预防。同时呢，临床上我们发现荸荠能够降血压、软化血管有一些防癌抗癌的一些作用。那么海蜇呢？海蜇我们中医上一直觉得它是消痰、这个化积。那其实现在研究也表明它能够降低这个血脂的水平，能够增强这个抗氧化的一个功能确实是有一些化痰的作用。好，接下来呢？接下来大家可以截图保存了。好，这个就是我给大家罗列了一些食材，还有制作方法一般就是鲜的马蹄120克，干的海蜇也可以，如果能找到鲜海蜇更好，是100克，这是2到3个人的用量。那么海蜇呢，先洗干净干海蜇则需要泡发，然后荸荠呢去皮洗干净过后备用。然后呢，就是把我们先煮海蜇然后加入适量的水煮沸，等这个水开过后，再放入这个荸荠，转到一个中小火煮2个小时，一直煮到这个海蜇基本上融化，那么就可以服用了。好，那我们这个现代的医家和学者对于这个血根汤也进行了一些研究。从临床经验上看呢，这个汤最适用于这个大便秘结、阴虚体弱的人。其实这种人他是挺容易咳嗽的如果大便有的时候基本上我的病人来看我，因为咳嗽来看我的，我基本上都会问一下大便怎么样。但其实如果是慢性咳嗽或者有哮喘的，其中有一小半有一半吧，差不多基本上大便都是可以再调整的所以说我觉得就是说这个方子它对于这种大便秘结、阴虚体弱的是尤其适合，因为它可以润肠通便、清热化痰，而且不伤正气，同时呢能软化血管，有较好的一个降血压、降血脂的作用。那么有一个注意事项，就是脾胃虚寒者不宜饮用因为就是还是稍微偏凉一点点脾胃虚寒的呢，可能会稍微吃完过后会容易有一点这个变软这种情况然后呢那么其实到了秋冬季节大家除了感受到这个冷以外，还经常有一个很明显的感觉，就是很干，尤其是在卡尔加里。那我们中医呢一直讲说，春夏养阳，秋冬养阴。那就是说，我们现在秋冬养阴，那么不仅仅是为了我们来年这个夏天更好过，身体更健康，主要也是为了帮助我们缓解体内的一个燥热，避免这个外寒内热的情况发生。而如果就是说我们体内一直有这个内热存在的话呢，是非常容易感冒，也非常容易被这个病毒侵袭的。那么在这个秋冬季节呢，我们老人也是要稍微注意一下，就是说体内燥邪严重的情况是容易便秘的。那么如果用力过度，在上卫生间这种时候是容易出现一些意外情况的，尤其是对于一些心脑血管有问题的一些老年人。那么这个季节呢，也是这种心血管高血压这种发病期所以说喝一些对于这样的就是容易这个肠燥便秘有阴虚内热这样的老人，咱们平时做一下血羹汤也是很不错的。好，接下来呢就给大家再推荐一个很好的小方子。那如果比如说大家有没有这种感觉有的时候比如说你感冒了、流感了，那么在这个流鼻涕跟发热的情况没了之后呢，咳嗽一般还持续一个很长的时间，然后就觉得自己很累这个时候呢，其实我们就是要注意是不是有这种内伤咳嗽的情况出现。那因为我们这个《黄帝内经》里面说这个五脏六腑皆令人咳，非独肺也。那内伤咳嗽，如果说你咳嗽了一段时间了
内伤咳嗽，那么就不单单是肺的问题了，其实我们这个五脏六腑都会引起一个咳嗽，而这里面这个脾胃的受损也是最常见的情况。因为这个脾呀，跟我们的肺的关系是非常的这个密切的。我们都讲说脾为生痰之源，肺为储痰之器。那脾胃呢，是管理着我们体内的一个水湿的运化。如果脾胃不好，那我们体内是很容易生一些痰湿，而这些痰湿到了最后呢，就都会跑到这个肺脏里面去。如果这个肺脏不能够及时的排出痰液，那这些而脾胃又源源不断的在生痰，那么这种情况下，咳嗽就会反反复复、绵绵不断的出现。因为大家其实，有的时候您想想一些，比如说脑慢支或者是一些有哮喘的病人他们基本上最开始都会有一个主诉，就是好多痰，然后这个而且那种很多人还会伴随着像鼻炎很多的大量的鼻涕这样子出现。其实都跟我们脾胃是有关系的，这也是为什么在这里我给大家介绍这个粥它其实主要是一个就是健脾来保肺的一个粥因为我们中医上我们也讲说培土生金嘛，那土在这里指的是脾胃脾土然后金呢指的是肺好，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方子它其实就是山药60克，然后薏米，还有一点这个柿霜饼。它的用料其实非常简单然后这个薏米呢就是薏苡仁薏苡仁这个为什么叫珠玉二宝粥呢？薏苡仁它是这个圆润纯白，就像这个小珍珠一样。然后山药去皮切块过后呢，这个白净清亮，就像这个碎玉一样，所以它取名叫珠玉二宝粥。那我们都知道这个薏苡仁它能够这个健脾利湿，然后能够舒筋除病、清热排脓。那么山药呢，能够这个健脾止泻，而且能够补益肺气，还能够固肾固精对于肺脾肾三脏的这个都有一个补养的作用。那这里我要强调的一个就是这个肺霜饼，其实不是叫柿霜饼。这个柿霜饼它其实不是柿饼，就是原方当中它这个应该是柿饼上面的白霜刮下来之后去除杂质做成的一个小饼，也可以说是这个柿霜粉。这个柿霜它味甘，它有这个润肺止咳、生津利咽的功效所以说这三个食材合用在一起是能够这个益气健脾、补益肺气、润肺止咳和这个生津利咽的功效。这个方子是出自于咱们近代的一个中西医大家叫张锡纯先生他的《医学中中参析录》里面它这是一个就是平补脾肺肾能够适用于容易咳嗽、食欲不佳、体型偏瘦，然后也是这个大便的这种糖结不调这样的一些朋友。那我们其实现在很难找到柿霜饼，那我们呢就是说，我觉得就是柿饼吧，所以我这里的制作方法给大家写呢，我们就用柿饼，因为经常在像 H-Mart 的韩国超市里面的柿饼的质量还是非常不错的，就是注意千万不要洗，那个柿霜是非常好的，能够这个滋养润肺的一个东西所以我们制作方法呢，这个薏米是比较稍微难以消化的，所以我们薏米呢最好是在煮之前先静泡这个2到3个小时，然后山药呢去皮切块，然后这个柿饼呢也是切小块。那我们然后在锅中放清水，先煮这个薏米，煮20分钟，然后放入山药，煮就是煮到这个烂一点这样好消化。然后出锅前加入这个柿霜饼，然后大家趁热服用就可以了。那么这个方式用之对症，病自见愈，即使不对症也无他患，可以非常放心的使用。好，接下来呢，我们就来谈一谈咳嗽。咳嗽其实是这个人体自己清洁呼吸道、清洁异物或者分泌物的一个保护性的反射动作
中医的咳嗽呢，既是症状又是病名。其实有声无痰谓之咳，无声有痰谓之嗽。一般呢咳与嗽并见，所以我们合称为咳嗽。那咳嗽我们根据病程一般分为这个急性咳嗽和慢性咳嗽。那急性咳嗽，也就是我们这个西医上常说的这个什么急性上呼吸道感染急性气管炎普通感冒流感呀这些慢性咳嗽呢，当然就是老慢支、COPD、慢阻肺咳嗽变异性哮喘这些。那我们中医上说呢，就是主要分为这个外感和内伤。外感咳嗽当然就是比较类似于急性咳嗽吧，就是由于这个外邪不管是燥邪寒邪热邪入侵导致的一个咳嗽，就是说以前没有什么咳嗽的病史，但是因为这个外邪入侵，那么最近我突然的出现了一个急性咳嗽，这种咳嗽一般呢就是还是挺好治疗的，一般不太会容易留下后遗症。那么剩下就是内伤咳嗽，那么比较常见于这个体质较弱或者是一些中老年人主要原因是这个脏腑功能的失调这里面就又会谈到说这个五脏六腑皆令人咳的问题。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是根据大概齐吧。因为也就是时间有限，那我们来根据不同的症型，然后我大概给大家一个食疗的方子。因为就是说，就是一个方子，因为咳嗽的分型实在是非常的多，一个方子实在是没有这么完美的方子能够涵盖我们所有的症型。好，那么这个比较常见，就是风寒咳嗽。那风寒咳嗽呢，其实就是说，顾名思义，就是感受风寒，然后寒邪引发出现的一个外感咳嗽。那么这个时候呢，你的痰呢是一个清晰色白的，你可能还会伴随着一些外感的症状，比如说你觉得头痛鼻塞、流涕这个时候你看你的舌头应该是正常的舌头淡红的，它还是薄白的脉呢，你如果平时摸的话，你会觉得，哎，你的脉可能比平时会稍微更加的浮一点点。这个时候其实非常简单，我们就是祛风散寒，那就可以了。所以最简单的一个方法，那么就是用姜葱紫苏粥这个时候就是长法煮粥，然后在快熟的时候加入这个生姜和葱白各20克，紫苏叶呢可以放10克左右，烧煮即可。因为姜、葱、紫苏都是比较就是我们叫 aromatic， 应该是比较这种发散型的这种药性。那么久煮呢，我们的药性就会随着空气、随着水蒸气就飘走了，所以烧煮即可，趁热服用它是具有一个疏风散寒、宣通肺气的功效。大家喝完这个粥过后呢，最好就不要再出去逛来逛去了，那么就在家里，然后盖上被子，发汗，很多时候呢，第二天起来就神清气爽了。好，第二种咳嗽也是很常见的，就是风热咳嗽。那么这个时候呢，可能我们是感受到了一些偏热的这种邪气也是外感的一种外感咳嗽的一种。比如说这个时候就会出现这个咳痰、粘稠色黄，然后你会觉得咳痰不爽，就是说我咳的好像咳不干净，或者感觉那个痰呢有点黏黏的不太好咳。然后这个时候一般你会有咽痛，有的时候会有这个口干然后鼻涕可能你会发现有点黄，然后呢你可能还会有一些自己感觉哎呦我这个出来的气儿挺热的，有点发热有汗出、头痛这种症状也是有可能有的。这个时候有可能您的胎呢是有一点胎这个时候应该也是薄的，但是有一点点的黄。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就是可以用这个叫桑菊芦根茶。桑菊芦根茶呢，它其实是这个出自于这个温病调变当中的桑菊饮那么首先这里面其实就是3味药桑叶、菊花和芦根。桑叶它是这个味甘苦性寒，那么它归这个肺经和肝经，有这个疏散风热、清肺润燥和清肝明目的作用。
然后菊花呢，菊花是这个能够清我们上焦的一个风热、平肝明目，然后清热解毒啊这样的一个作用。然后芦根啊，芦根它是一个我们经常用芦根来这个加到方子里面啊，来进行这个止咳生津。那么它是具有一个清热生津、除烦止渴，还能利尿的功效。那我们这里可能不太容易找到鲜芦根，那大家就是去药房，哎，或者是我们华佗医馆也是有那种干的芦根啊，同样也是具有这个清肺热的功效。那么如果您用芦根呢，这个用量可以大一点，其实每天用到30克、60克都是可以的。因为我之前曾经就是看过一个医案啊，有一个10几岁的女孩，当时是有这个大叶性肺炎，身体非常虚弱，那个时候已经开始咳这种就是肺炎的那种铁锈色痰。到了医院呢，呼吸科医生让她立即住院，用抗生素来控制病情。但是她的家庭那会儿，可能是在农村吧，然后可能是80、90年代这样的一个病案啊，非常贫困，没有办法支付这个昂贵的住院的费用。然后那个后面一个中医科的一个大夫呢，就跟他说，哎，你回去用芦根来煮水喝。然后他父亲说每天用多大量啊？然后咱们那个老中医就跟他说不限制用量，你每天去水塘去挖这个新鲜的芦根哈，然后这个洗干净煮水喝，反正你就有多少喝多少吧。然后或者是用芦根来煮水、熬米粥、菜粥都可以。啊，随便用多大量，过了1个多月，哎，小孩这个人家肺炎就好了，而且面色红润啊。再次到1个多月，再次到门诊，发现这个连身体都强壮了不少。所以说，那确实是在我们的这个日常的这个治疗当中，我们也经常是用这个桑叶啊、菊花、芦根来这个疏散风热啊、宣肺止咳。接下来呢，就是可能是属于这个内伤咳嗽了。在内伤咳嗽这块呢，比较常见的就是一个痰湿的咳嗽。那这个痰湿呢，咳嗽我们主要还是归结于这个，可能考虑还是跟这个脾虚还是有关系的。那所以说呢，痰湿咳嗽，一般就会表现出来这个咳嗽痰很多，然后痰是白的啊，然后这个你可能会伴随着一些这个消化道消化不良的一些症状，可能会有腹胀啊，这个胸闷、食欲不佳，然后会觉得四肢非常沉重，然后这个不爱动啊，乏力，然后这个时候您的苔可能是有点腻的啊，脉可能是摸上去就比较滑，就像那个他们讲说像那个珠子那种。这种时候呢，您可以试试陈皮、杏仁儿，然后这个薏苡赤小豆粥。陈皮呢是具有一个健脾、调中祛湿的一个作用。它可以这个化痰降燥，又能够这个温化寒痰，能够宣肺止咳。那杏仁呢，也是一个润肺平喘的一个药。然后薏苡仁也是这个健脾渗湿、除痹止泻，对吧？然后赤小豆也是这样的，可以这个除湿健脾。这个时候呢，我们合着这样一些白米来煲粥服用，具有一个健脾燥湿、理气化痰的功效。那么还有一种咳嗽，就是咳嗽的痰挺多的，这个时候痰不是白的，痰呢是黄的，而且很黏，然后呢会觉得身体很热，然后嗓子有时候可能还有点说不出话呀，或者是嗓疼啊，然后这个时候你舌头发现有挺红，然后这个苔还是是黄腻的，脉呢是跳的比较快的那一种。那么这种呢，其实有很多方法啊。那么其实您就试试罗汉果就可以啊，就是罗汉果一个，然后把它掰碎了，开水冲泡啊，浸泡5到10分钟过后代茶饮，那么它就有一个清热化痰、止咳利咽的功效。那罗汉果呢，就是说，泡水的时候啊，您买的时候要买这种外壳完整的这种果实。然后倒入80度左右的水，泡就是泡这个10分钟左右啊，5到10分钟、15分钟都可以，然后趁热服用。这个时候，这个罗汉果的皮它是有一个比较好的药用疗效的啊，所以就是大家尽量买这种外壳完整的果实。好，那我们还有一种咳嗽，
这种咳嗽一般就是会可能会发生在这个比如说 COVID 或者 flu 的疾病的这个中后期。哎，你发现到后期了，一般都会前期可能是咳得很厉害呀，很多痰啊，然后又反正又喉咙痛啊，什么什么什么的。到后期了，或者是有一些像我们一些老年人哈，常常咳嗽的，你会发现，哎，已经开始干咳了，没有痰，痰非常少，然后呢，老想清嗓子，然后咽干咽痒，这个时候您发现您的胎啊其实是少胎的，或者是有一些裂纹有一些裂纹，然后呢，这个舌头很红经常口渴，晚上咳得很严重。哎，或者有时候甚至比如说晚上感觉自己手心脚心很热很心烦这样的一种症状，就表示哎可能这个时候是有点阴虚了，是属于阴虚肺热的一种咳嗽。那么这个时候呢，其实就是沙参、玉竹、百合这3个药，也是药食同源吧，就是说用这3个这个这样咱们的这个herb，然后跟这个老鸭一起炖然后肉熟烂过后加盐调味服用，那么它是能够滋阴润肺、化痰止咳这样的一个功效。因为玉竹、沙参它们都是可以养阴清热，这个润燥、润肺、化痰当然里面您也可以根据情况加入一些淮山药都是可以的。接下来呢，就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些我们常用的用于治疗咳嗽的一些穴位。那么首先呢，就是天突穴。天突穴呢，它其实是在这个颈部正中线上，这个胸骨上窝，大家可以不知道能不能看到我我看一下，这能看到我吗？就是在这个位置。在这个位置，在这个颈部正中线上，胸骨上窝，这有个胸骨上窝正中线上这有个凹陷处这个地方呢是天突穴。天突穴呢，我们就是说它是因为就算是一个 local 的穴位，它离喉咙很近，我们经常用这个穴位呢，就是说可以这个止咳，可以给这个治疗喉咙、嗓子的一些疾病。那方法呢，就是用大拇指轻轻的向下。向内按摩天突穴约2分钟，您别直接往里摁，这里面是气管，可能你就觉得好痒这个位置，您就是这个向下往这个窝的斜下方去按然后按约2分钟，以穴位的皮肤潮红为度，或者您有时候觉得这有一点酸胀的这样的感觉就比较好了。还有一个很简单的穴位，大家很好找的，就是我们的膻中穴，它是在这个胸部的正中线上，两乳头连线与胸骨中线的一个交点那么大家也是找到这个穴位过后呢，就是说自下而上的推，因为这条都是任脉，我们任脉呢是经过我们的这个喉咙然后呢。或者是做这个，您可以自下往上推，也可以这个按摩膻中穴约2分钟如果有这个胀麻感，那就是起效了，一般效果就比较好。然后呢，就是我们经常用来这个止咳平喘包括对于一些这个哮喘的患者我一定会用的一个穴位就是肺腧穴。肺腧穴呢，这个穴位它是在第3胸椎棘突下大概旁开2横指的位置。对，那么一般就是说这个好像自己不太好按了只能就是让这个partner或者是您的孩子帮您来按一按，或者您帮孩子按一按。这个就是说也是双手拇指环形按揉肺腧穴2分钟，局部发热潮红为度。那么大家如果就是说喜欢做艾灸的，那么这个肺腧穴上用这个艾灸大家就放在这个穴位上进行悬灸雀啄灸都可以，那就是这个止咳平喘的效果，然后包括这个预防这个哮喘发作的效果，那是非常有保证的然后这个咱们最后一个我给大家介绍的穴位呢，就是孔最穴。孔最穴呢，我自己感觉就是因为它
这个穴位哈，它是这个溪穴，肺经的溪穴。我们讲说就是治疗这个急性咳嗽啊，或者是有的时候痰量很多呀，哎，这个时候您用这个穴位，它是位于这个这个穴位，它是位于腕横纹上7寸。咳嗽一般有慢性咳嗽的人呢，大多在此有硬结，按之你会觉得那个地方很酸很疼，那么这个穴位对你来说它就是有效的啊。然后这个穴位它是在，因为它是阴经嘛，所以在手臂的内侧。然后咱们的这个前臂，整个的这个前臂，它整个是12寸，那你基本上它是7寸的话，你就是打一半儿，然后呢再上来一横指，这样，哎，看不见，这样的位置。就大概是孔最穴的位置。您可以在这条就是这条线上这么捋一捋。如果你能发现自己有那种压痛点，或者按上去，哎，这个地方好酸，哎，这个位置差不多，对您来说就把它按揉揉，然后把它按开，那也是有效的。好，我们接下来呢，我就简单的介绍一下咳嗽的中医治疗这一块，就是会专业性比较强。然后呢，我之前给大家讲了一些这个分型的这个养肺的药膳，但是他们确实是就是说治疗作用肯定是有限的。如果您这个时候是咳嗽的比较厉害，哎。它其实确实是治疗作用有限，那么我们不能够说仅仅的依靠这个药膳来进行治疗。那其实咳嗽的中医治疗，就像我刚刚已经说过了，我们首先是分这个外感和内伤。外感呢，我们又分为这个风寒、风热，这个燥咳又分为凉燥、温燥啊，常用的方剂这里很多啊。然后内伤的咳嗽呢，这个又分为痰湿、痰热、气虚、阴虚，也是不同的症型，我们有不同的方子。那么除肺以外，刚才我说了，五脏六腑都会让人咳嗽，那么就说肝、脾、肾，哎，都有可能这个会引起我们的咳嗽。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右手边的这张图，整个的心、肝、脾、肺、肾啊，它其实跟我们身体的这个气机的升降都是有关系的。任何的一个脏器出了问题，那么这个升降失常了，都可能会诱发咳嗽，然后你会觉得它这个真的就感觉怎么一直不好啊？这个时候可能就真的是需要服用一些这个咱们专业的中医的一些方剂来帮助您 balance，然后再能够进行治疗然后呢？那你看，涉及到不同的脏腑，我们也有不同的止咳的这个方剂。还有就是，伤寒论》里面咱们有非常多的止咳的方剂，麻辛石甘汤、湿干麻黄汤、小青龙汤麦门冬汤、真武汤等等等等，很多的方剂。所以就是说，这个如果大家存在这个咳嗽这些不适的症状，还是建议大家这个积极就诊，由专业的中医呢来进行这个辨证论治，并且呢使用这个合适的药物并且结合针灸来进行治疗，这个确实是很有必要的。因为我在临床中也确实是发现了，之前有接过病人他就是没有什么原因，就是每天就咳，然后大量的痰，然后他跟我讲说，他去了很多的2、3个吧家庭医生的那种 walk-in 的 clinic，然后呢有各种什么拍片子做化验都做了，有的医生就跟他说，你这个可能是什么什么念珠菌感染，一会儿又跟他说是这个是那个，最后结果都不行。其实来了我这儿看了过后，其实就是一个痰湿咳嗽，很简单，2陈汤也就都搞定了。然后他之后也非常的开心，现在都是很好的朋友。所以就是说我希望大家如果有这一方面的不适的话呢，还是建议大家尽早的可以向我们专业的中医师进行咨询。好，然后这里是我们华佗医馆的联系方式大家可以在这个上班的时间，1周6日都可以打电话然后进行咨询。那我今天的讲座就到这里，然后看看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
好，非常感谢夏梦医生给我们介绍了关于咳嗽我们应该怎么处理，随后也给我们提供了一些对于不同类型的咳嗽，我们可以采用不同类型的、不同样的，我们说食疗啊，或者代茶饮都可以。那么下对，面呢，我们大家看看有什么问题，想进一步了解的。我们可以在那个 chat 上打下你的问题，也可以打开你的话筒，直接向我们夏梦医师询问。您好，夏医生，我问个问题吧，哎，好嘞，您听得见吗？我听得见您说。我是从去年7月份呐，就嗯是这个，就是好像就是这个，我不会说英语，就是嗯新冠的这个检测是嗯阳性，但是没嗯哼发烧，就是嗓子嗯疼，这嗯是7月份的事儿。十月嗯份的事儿呢，又生了一次气，嗯然后就是断断续续的，这嗓子一直不舒服。嗯在这期间呢，我也吃了药了，也扎了针灸了。嗯现在呢就是有缓解。现嗯在有个什么问题呢？就是嗓子那个没到嗓子眼儿那儿，就是上膛，我嗯用舌尖儿能舔到的地方，嗯舌尖儿能舔到还没到嗓子眼儿的地方，有，OK，点不平。不平。哎，感觉上面有小点儿点儿。我嗯我让我孩子看了看，他说没看到什么，就是有一点儿嗯白，好像发炎像的，嗯是吧？就是老不舒服，老嗯不舒服呢。在这期间呢，我用了一些个那叫什么，就是这个凉糖吧，什么什么嗯加拿大的凉糖，中国的嗯什么金嗓子啊，我就嗯长期的就用这个控制着，现在嗯又用那个蜂胶控制着。嗯我想问一下，这是个什么原因？，OK，那您现在还有咳嗽吗？就得用这个良药啊，控制着他嗯，就不咳嗽。要是不用哦，啊，就叫嗓子总这样，就一直总清嗓子。对，总有异物，嗯，有痰吗？嗯，咳不出来。有时候晚上早晨能卡出一点儿来，嗯嗯，行。然后那个平时口渴口干明显吗？口渴口干。你反正不舒服了就喝吧，我一天的嗯，水也不少。我也行是老人，反正是没啥事，OK。儿，没事儿就喝水。对对对，您，然后您的舌头抵到的那个上膛上颚那块儿是感觉有东西，但是其实看不见，对吧？我就用我自己看不见，我用舌尖儿，嗯您也可以试一下，用舌尖儿嗯舔上膛，嗯尽量往里舔，就嗯是就是能舔到的地方，就是感嗯觉不平，有嗯小疙瘩之类的。嗯，明白了。嗯您去看过家庭医生什么的吗？没有，没嗯嗯，看过家庭医生。行行，这个东西出现有多长时间了？你想啊，从去年7月份，就一直嗯，咳嗽完之后就一直没有就有。没有，从去年7月份就一直嗓子不舒服。哦，就是就说是新冠阳性吧，但是也没发烧，就一直嗓子嗯疼，就嗯有点儿不舒服，不舒服。十嗯月份呢，又生了一次气，说是什么嗯梅核气，然后嗯又吃药啊，又嗯针灸的，又治了嗯一段儿。最近嗯呢，这个估计这个嗓子我感觉上膛有东西，这个可能得有嗯2、3个月了。嗯，那其实就是说我们考虑啊，因为首先您这个病程挺长了，嗯然后呢，你之前又一直感觉这有个东西嗯堵在那儿，嗯然后又生过气，然后有过嗯这个感染史啊，嗯那我们考虑还是一个这个有点儿这个气，就是呃可能还是跟梅核气这个有点儿这个痰气这个交结有点儿关系啊，因为嗯，您一直都是还是有咳嗽，说明您这个气它还没有怎么说呢？它的这个正常的功能，你看你现在不是还是一直在清嗓子啊，这样子哈、对。对对对，嗯，
所以可能还是这个我觉得还是这个痰气交结在你的嗓子那儿前后，所以你一直感觉是有东西，然后可能查它也查不出来什么东西。那这种情况呢，对这种情况呢，你就是因为我现在也看不到您具体的舌头，摸不到脉，然后我感觉还是一个气结，就是气。痰气结在那儿了，对吧？然后，对，所以就是说，就看看你这个有没有机会回头我们看一次，然后看看这个能不能给你一点这个中成药或者是什么，然后你会去吃一吃，改善一下。哦，行，嗯我那个嗯我有点嘀咕呢，但是我也没跟孩子说，我心说嗯这是不是什么恶性的那种什么东西？嗯这个，您如果有点担心的话呢，我是觉得一般就是我的患者的话，嗯除非我很确定他就是急性的一个东西，一般慢性的咳嗽我还是会让他该去找家庭医生做检查的还是要做检查，然后呢我嗯们确定了没有什么东西。那我们嗯，就我们就放心的该怎么治怎么治，对不对？甚至是我有些病人就是被家庭医生诊断这个咳嗽变异性哮喘了，那也没关系，咱们该怎么治怎么治。然后夏天的时候做艾灸，冬天的时候呢，也是我会给他一些药啊，时不时过来扎针保健一下，还是控制的很好的。嗯好，好，等于我看看吧，我会嗯，跟孩子行，商量一下，有机会我去商量一下。找您去。好嘞，您那个行，好嘞。地点，您那个地点，这个上面都有是吧？对，我们这个地点儿，您现在能看到吗？我这张幻灯片儿上的这个地点，就是这个我们有2个 location，一个在市中心，一个在西北区。哦，在西北区的什么地方？西北区就是挨着咱们大学，然后在那个 Banff Trail 那个地铁站那儿，在这哦，个在西北可能离大多数华人比较近。我也不太认路啊，也不懂英语，您告诉我个没事电话吧，我去的时候先联这儿系好吗？有我们电话，您记一下啊，四您说零三四零四三零三2652658889。8889，三个哎，八对吧？对好嘞，您是夏医生对吧？对对对，你就好，说那个夏梦医生或者 Amanda 就可以哦，我还是说中文吧，英文我说不行，好。好，行，好好好，谢谢您啊，谢哎哎谢谢谢。哎，不客气。喂，喂，是夏梦医生吗？是请教一个问题，好，您说。您刚才讲的沙参玉竹老鸭汤，这个嗯，老鸭去哪里买？老鸭，你或者就买鸭也行。鸭子我看有时候在大统华有鸭子，但是我也不知道那是不是老鸭。哦，您确对，定新鸭也可以？徐宁老师，新鸭行吗？咱们那个，可以的。其实嗯是这样，我们通常说老鸭，你要说最好的鸭，最好是野鸭。那么除此之哦，外，也就是我们日常现在就是用的这种水鸭就可以了。因为这个呢，因为这种食疗方啊，它是作为一种保健作用，它也不完全是药用，所以说它们不会有太大的一个区别。因为本身这个鸭啊，它是在水里生长的，所以说它这个寒性啊，它是就比较偏凉的，所以说对我们润我们的肺啊是比较有好处，所以不用很纠结，到底是老鸭、新鸭、嫩鸭，我觉得这个不是很主要。不知道用鹅这样可以吗？鹅不行，鹅和鹅不行。鸭不一样，对，鹅不行，哦，鹅肉好像是鸭肉发的，偏凉一些哈。对。嗯对，刚才夏明医生还讲了，用这个山药，
啊，张锡纯对有一个药方是吧？对这个山对药是哪一种山药？有日本山药，有铁棍山药，那我用哪一铁棍山药种好肯定是最好的，细的啊？那个是吧，徐老师？是，徐老师是我们的那个什么药膳专家。哎，药膳专家，这是也你谈得好，是华佗诊所的老座钟。是啊，嗯，好，非常感谢啊。哎，好，现在知道什么鸭子都行对，对，鸭子就行，鸡跟鹅不行。啊，没有地域讲究吧？是什么韩国鸭、中国鸭、加拿大鸭，没有，这个没我觉有是吧？得这个没有太大的，没有，这个我觉得是有的。有些地方你用这个地方的这个鸭就可以用，换一个地方它就不行。这中呃，药就是这样子，你换一个哎，地方它就不行。是的，你说是中药，确实是如此，因为不同的地方的中药，它的药性是不一样。但问题，今天我们讲的这些都是食疗，所以说它本身它自身的它的偏性就比较弱，所以说它们之间的差别就不会太大。但是如果你是作为一种草药，你要治病的时候，这时候它可能的药性就可能非常关键了。所以因为这里面就关键是有这个上面有个很大的区别，我们不是用这个老鸭汤来治，一定是比如说当你很严重的时候，就像我们下面医生说，你很严重的时候，你可能吃这些东西效果就不一定好了，所以这时候你可能就得来诊所吃一些对症的一些的药方才会起到作用。啊，明白了，懂了，嗯哼。懂了啊。就是药讲究这个，这对些食疗的就不讲究。对，食疗就是说你不要很纠结这些东西，因为它本身它的偏性，它本身的食材的它的偏性就比较弱，所以说它们之间的差距不会很大。哦，是不会很大。那当然有一个就是张仲景有个方叫呃，我看一下这个写的这个不是，这是外行人搞不清楚，这个叫当归生姜羊肉汤。这个羊肉可是很讲究的，这个是很热的，是个主要。没有这个羊肉，其他的东西就不行。说山羊和绵羊，这里边你用绵羊就不行，就要用山羊。所以说里边有个这个东西，我就要问清楚。对，因为它这种它已经是到了什么？到了药的程度，它是针对于某一个疾患你要去处理的。那不这个也是针对某一个疾患呢？对这个咳嗽，是这样，对，我知道是针对于一个疾患，但是它更主要的，它是一种，就是说当你急性的消除以后，产生一些一些后遗症的时候，随后你做一些补养，甚至于我们到秋冬的时候，我们平时没有咳嗽，其实我们的肺这时候也很燥，这时候我们就可以用些老鸭汤来。所以说，啊它主要的像你说的那个药方，那么它已经是成为一种药方了，它已经不是作为一种食材方。所以我们前面夏梦医生也一直在重复在讲，那个有些是我们是食疗的方，是一种食疗，而不是一种药方。所以他们这里面有很大的区别。如果是给你的这个药材，这位的东西，他说我是要治某一个疾病的，那么这里面他肯定不光是只有这些东西，他可能还会有一些其他的药材里面。这时候可能这里面的你说那个食材的，你说取缔啊，可能就非常重要明白了，明白了。啊。明白啊！这听君一席话，胜读10年书啊！哎呀，也不是这这么，也不这这这是这么，这这徐先生，这个徐医这是我生高手自己的理解，哈哈。啊！非常感谢，非常感没事，谢啊！给您添麻烦了啊！没事。感谢您的提问。谢谢夏医生，谢谢，非常感谢。大家看还有什么问题？我们已经进行了1个小时，大家看可以有问题可以把那个声音打开，可以直接提问。